前几天的大风把这一块儿的 hibiscus 刮倒了，于是我就把它剪下来。那今天把这一个区域做一个 renovation。可以看到这边我种了3棵，前面的2棵被我剪掉了，我把主杆留下来。晚一些的时候，我想种一些大波斯菊，这样的话，这个主杆可以给大波斯菊一定的支撑。从这边标签儿可以看出，我之前有种过大波斯菊，应当是在4月中旬育种，5月初种出去的。但那一批并没有长得很好，原因就是因为 hibiscus 太高了，把整个的阳光挡住了。我们来看一下这次6月底育种8月份种出来的这一批效果会是如何。我选择了1.6英尺的这个小钻头，正好够我这个种子插进去。开花以后给大家看哟。